搁浅后的北美大陆，社会崩坏，地貌改变，只剩下壮丽的大自然被幽灵和致命的雨水覆盖。幸存者分散四方，躲在地下苟延残喘，人与人失去联系，国家的概念已不复存在。直到一位强大的快递员要翻山越岭走访各地，把大家重新连接起来。他唯一的旅伴只有胸前诡异的小婴儿，但他却并不孤单，因为在屏幕之外，无数个操纵他的玩家，无数个不同版本的他，都在给彼此的旅程留下帮助，以一种前所未有的连接方式，共同走向人类的未来。大家好，我是Ria，欢迎来到我的死亡搁浅专题。真的没有任何一款游戏带给过我像死亡搁浅这么奇特的感受。这个游戏的美学是极致的，玩法是反传统的，剧情是晦涩难懂的。它是著名制作人小岛秀夫的作品，找来了一堆影视圈明星出演，话题都拉满，但同时争议也不小。尤其是19年刚出那会儿，有人认为它是划时代的互动艺术，既好玩又深刻。也有人觉得它剧情不知所云，玩法莫名其妙，根本就是个走路模拟器、快递模拟器。但至于我嘛，当然是喜欢它的那一派了，玩得超级上头，沉迷送货，修机见修的上瘾，真心佩服岛哥哥在玩法和设定里面注入的连接理念。我觉得这个游戏就是小岛写给人类本质的一封情书，但同时我也理解为什么有的玩家会读不下去。因为它的某些设计确实太挑人了。有意思的是死亡搁浅发售短短3个月后，席卷全球的疫情就开始了。人们那个彼此隔绝，只能靠快递小哥送货为生的状态，如同游戏设定的重现，让玩家对小岛的神预言佩服得五体投地。现在续作《死亡搁浅2》明年就要上了，世界观和剧情都延续初代，但舞台将会更庞大，明星阵容当然也更豪华了。我超级期待小岛这次会怎么发散他的脑洞。同时也想让大家尽可能了解初代死亡搁浅，给续作做好准备。所以今天我会聊到死亡搁浅的每个方面，从玩法理念、优缺点争议到复杂的世界观和剧情。一旦看完，你就会彻底理解这个游戏震撼人心的魅力。开始之前不要忘了点赞和订阅支持一下我噻。好了，前要结束，我们进入正题。小岛秀夫，一个超爱看电影的游戏制作人，自称身体的70%都由电影组成。他的名字曾因为 MGS 系列被全球玩家熟知，既是潜行玩法的先驱，也是游戏电影化的先驱。但在2015年，小岛与工作了30年的科乐美公司决裂， MGS 系列再无小岛，他手上开发中的寂静岭项目也宣告取消。对一般人来说，这也许是职业生涯的重大挫折，但对小岛来说，这是更好的起点。 That was perfect. 他成立了100%由自己控股的公司小岛工作室，终于获得了完全的创作自由。而与此同时呢，他过去的成绩和声望又能够吸引其他大厂出手，成为他的项目合作伙伴，比如有人卖有引擎的索尼。工作室刚成立1年，就公开了首部作品《死亡搁浅》的预告片，由美国演员努哥 Norman Reedus 饰演的主角，裸体站在一片沙滩上，手里抱着婴儿，脚下是搁浅的鲸鱼，天上是漂浮的幽灵。画面极度震撼又意义不明，瞬间吸引了全世界玩家的目光。死亡搁浅立项之初，小岛有感于全球社会日渐分裂，人们不愿理解彼此的现状，便决定探索一种全新的玩法，来体现连接人类的概念。这部作品不光是小岛新的起点，也是他跟朋友们的重逢，因为他过去在科乐美的老搭档都纷纷前来加入了工作室，包括 MGS 系列的联合编剧村田周洋，以及大神级别的美术总监新川洋司，作品风格极其鲜明。在我眼中，小岛的游戏如果没有他的概念设计，就是不完整的。除了幕后强大的制作人员，死亡搁浅台前的阵容更是星光璀璨，许多世界级的演员和导演都加入了演员表，有的提供全身模型，有的直接包揽动捕和配音，演出效果超级逼真。像是丹麦男神拔叔 Mads Mikkelsen、法国演员雷亚塞杜等等等等，就连那些避难所的 NPC 都大半是文艺界名人客串的，真的是游戏史上最豪华的嘉宾阵容，没有之一。他们中有人跟小岛原本就相识，也有人是小岛的朋友介绍而来，可谓是在现实中展示了连接的力量。从这个角度来说，小岛在游戏界也确实是独一无二的存在。他可是个86年就开始做游戏的日本老制作人啊。按人们的惯有印象，年长的日本人大多传统而内敛，但小岛却外向而高调，满世界到处与人结交，社交账号每天发10多条动态，你敢信？那些说着不同语言、来自不同地区的文艺名人都纷纷出现在他的工作室里，你都不敢想象这是一个电子游戏制作人的账号。
广阔的人际连接给小岛带来了许多合作伙伴，也让《死亡搁浅》的开发获得了许多帮助。这部游戏得到了索尼互娱的鼎力资助，并且使用了索尼旗下游骑兵工作室的 Decima 引擎，画面极尽细致真实。在这些强大的支持下，小岛脑中的新点子一步步顺利地成型了。经过4年多的开发，2019年11月，《死亡搁浅》在 PS4 上以限时独占的形式发布了，并在8个月后登陆了 PC。随着时间推移，争议的音量逐渐被赞美盖过，越来越多的玩家开始认可游戏的魅力，以至于小岛在21年还推出了一个导演剪辑版，销量依然坚挺。导剪版整合了 PC 版专属的半条命和赛博朋克2077彩蛋任务，同时还加入了新的剧情任务、新建筑、新载具和新的游玩机制，比如说赛车、靶场、可搭乘的送货机器人等等。导剪版里面有些改进啊，真的是大幅加强了游戏体验，玩过原版的人都会懂。比如让我做索道的时候可以加带一台悬浮机，抛起货来简直不要太爽。我真的就是为了这个功能，毫不犹豫再买了一份导剪版。到这里大家可能看出来了，虽然《死亡搁浅》本质上还是个开放世界动作冒险游戏，有战斗有探索，但我们在游戏里主要做的事确实就是送货，所有的建设和成长都是为了更好的带着货物移动，叫它快递模拟器还真没毛病。只不过小岛找到了一种方法，把移动这个行为本身尽可能的做出了满足感和乐趣。说到这里，我要让大家先明确一点，大部分同类游戏的基础玩法都是战斗，但《死亡搁浅》的基础玩法是移动，等于说这个游戏的移动系统就等同于那些游戏的战斗系统，所以才做得那么复杂。除了移动系统，小岛还设计了一个极其克制的线上社交系统，跟游戏的主题连接完美融合在了一起。但要理解这个系统的价值，我们就得先理解小岛为这个游戏构建的世界。死亡搁浅的故事发生在世界毁灭后的未来美国，但这里的地貌跟现实中的美国没有半毛钱关系，而是高度接近冰岛，几乎可以说是冰岛风光的数字化复刻。事实上，小岛早在离开科乐美之前就去冰岛访问过，他被独特的极地风光所震撼，同时还邂逅了本地乐队 Low Roar 的音乐，而这两者都成为了死亡搁浅重要的灵感来源。说到这个，我刚刚好在游戏发售的前1年去冰岛自驾了一圈，所以1年过后，当我第一次玩到死亡搁浅，那种在游戏里重返冰岛的感觉，再配上 Low Roar 的歌声，简直绝了。作组通过实地考察和扫描，把冰岛特有的地貌元素做进了游戏。那高耸的火山、辽阔的苔原、壮丽的瀑布，还有标志性的黑沙滩等等，在 Decima 引擎的加持下，显得极度真实，美得让人不知不觉屏住呼吸。这种外星一样的景观赋予了游戏独特的氛围，让玩家既惊叹于大自然的壮美，也同时感受到极端的孤独与渺小，从而会对道路上出现的每一份帮助都心生感激，同时也会生出一股连接人类的使命感。人类世界之所以会变成这个样子，是因为诡异的死亡搁浅现象。小岛在游戏里编了一大堆让人晕头转向的专有名词，以及大段的对白和背景文档来解释这个现象，但为了便于大家理解，我就尽量整合，说得简洁一些。本作改编了埃及神话赫和卡的概念，用赫代表肉体，卡代表灵魂。因为在本作设定里，生物同时由肉体和灵魂两部分组成。我们活人所在的现世跟死者的世界之间存在着一片海滩，视为冥滩。生物死亡的时候，灵魂本来该跟肉体分离，穿过自己的冥滩去往死后世界。但从某天开始，人们死后的灵魂无法再顺利穿越冥滩，而是纷纷搁浅在这里，想返回自己的肉体。这导致了冥滩的物质入侵现世，那些返回尸体的灵魂变成了幽灵一样的搁浅之物，简称 BT， 会试图吞噬其他活人。因为 BT 的核心是来自另一个世界的反物质，所以当活人被他们吞噬，就可能导致正反物质碰撞，引发湮灭性质的大爆炸虚爆，能让一座城市瞬间消失，只剩下巨大的深坑。频繁发生的虚爆抹杀了全球大部分人类，也改变了世界的地貌。与此同时，另一种来自冥滩的物质开罗尔金属也伴随 BT 在现世出现，这又改变了世界的气候。因为这种金属粒子跟正物质作用后，会出现改变时间的特性，所以每当大气中开罗尔粒子浓度上升，就会下起时间雨，大幅加速物体的时间流逝，让植物迅速生长，建筑迅速腐朽，动物迅速衰老。
游戏里的建筑和货物都会随着时间腐蚀，需要玩家去修复，就是这个原因。时间雨和 BT 的存在，迫使幸存者们只能放弃地表，躲进地下城镇或者是私人地堡生活，不再外出。人类的社会结构彻底破碎，居住点彼此之间也彻底隔绝。每个居住点的物资都只能靠人送货上门，所以快递员就成了世上最危险的职业。出个门必须全副武装，同时面对时间雨、BT 以及来自一些少数人类的威胁。而我们的主角 Sam 就正是这样的一个快递员。那么问题来了，死亡搁浅发生的原因到底是什么呢？小岛在这里开了一个很大的历史脑洞，那就是第6次生物大灭绝。的确嘛，我们的地球曾经经历过5次大灭绝，每一次都会持续很长时间，毁灭近80%以上的物种。之后地球便会进入新的纪元，让那些幸存进化的生物得以崛起。像是最近一次的白垩纪大灭绝，就毁灭了包括恐龙在内的大部分物种，才让我们哺乳动物得以崛起。但由于大灭绝的时期都太过久远，现代学者无法确定真相，只能推测是地壳运动或者陨石撞击带来的气候变化。但是在本作的故事里，死亡搁浅现象才是历次大灭绝的真正原因。不过适者生存，虽说死亡灭潜是灭世的灾难，人类也在一直研究怎么利用这个现象，导致了一些意想不到的科技发展。比如说利用时间雨来进行农业种植，大幅加快粮食的生长速度；又比如说开罗尔网络可以利用明滩来传输数据，其传输量之大，可以瞬间3D 打印出一个建筑，堪称时间机器级的黑科技。还有极少人类身上出现了适应新环境的能力，只不过缺陷非常大，也就是游戏里的 Dooms 能力者。他们会一直做恐怖的噩梦，并且对高浓度的开罗尔物质过敏，会流泪起疹子。但他们同时也能感应 BT 的存在，甚至可以借助明滩获得一些超能力，野外生存率大幅提高。可能力者毕竟是极少数，大部分普通人想躲 BT 的话，只能靠一种很不人道的装备，那就是又可爱又诡异的布乔鹰，简称 BB。他们是从脑死亡的孕妇体内取出的婴儿，被养在一个个便携微生舱里，状态介于2个世界之间。一旦把 BB 舱连到扫描仪上，就能探测周围 BT 的位置。这个如同人体献祭一样的装置确实够残酷的，只能说人类为了生存已经无暇顾及道德的灰色地带。整个死亡搁浅的世界都在颠覆我们认知中的象征意义，像是雨水本该象征新生的源泉，在这里却成了毁灭和强制衰老的媒介。彩虹一般用来象征幸运，是神话传说中连接仙境的桥梁，在这里却上下颠倒，成了时间雨和 BT 出现的前兆，代表着危险和死亡。同样的，孩童本来是纯真和希望的象征，在这里却被剥夺身份，做成了活体工具。这些人类眼中最基本的符号，意义却都被颠倒了，可见世界变得多么绝望。在这个破碎的世界里，即便人类找到办法暂时生存，未来还是一片暗淡。与世隔绝的生活让人们变得既冷漠又抑郁，只能靠人造药物来调节荷尔蒙，让心理不至于崩溃。人工激素取代了人际关系的温度，出生率急剧下降，自杀率急剧上升，灭绝眼看不可避免，除非让人们重新相连。于是在游戏故事正式开始的3年前，时任美国总统 Bridget 与他领导的大型运输机构布里吉斯 Bridges 便倾尽全力派出了远征队，要用开罗尔网络把各地的人们连接起来，重组一个新形态的美国。这支远征队由总统的女儿艾米丽指挥，从北美东岸出发，一路往西拜访各个城市，修建网络设施。但他们还没来得及完成最后的通往，就被一群追求灭绝、拒绝连接的恐怖分子阻止，在西海岸的西杰市屠杀了他们，并把艾米丽抓为人质，连接计划就此中断。如今总统身患绝症，濒临死亡，女儿又被人囚禁，于是重连美国的重任就被交到了他的养子手上，也就是我们的主角 Sam。这就是死亡搁浅开篇的故事背景。但以小岛一贯的编剧风格嘛，我们都知道这些事情背后的真相绝对没那么简单。也许故事里的每一个人都不是我们以为的模样，包括主角自己。Sam 在游戏里的送货之旅，其实本质还是一场英雄拯救世界的冒险。只不过嘛，他拯救世界的方法有点另类，不是打怪升级，而是上门安装网络。存通网在剧情里是 Sam 的任务，但是你要如何在游戏性上体现通网的重要性呢？答案就是让玩家在连接后的地区里能够更便利的移动，并且产生跟连接前截然不同的心理状态。死亡搁浅的游戏性有2部分组成，一是移动，二是连接，两者相辅相成。因为游戏的基础玩法不是战斗，而是移动这个行为本身，所以在别的游戏里，主角要靠战斗获得经验值，升级时加强的是战斗能力。
而 Sam 的经验值是他送货获得的点赞数，升级时加的也是负重和身体的平衡能力。于是相应的，本作的走路系统比战斗系统要复杂得多。地形、天气以及身上货物的配重分布都会大幅影响 Sam 的动作，因为移动起来惯性很明显，所以如果上重下轻或者是左右重量不均匀，走起来就容易摔得人仰马翻，甚至是祸毁人亡。我们可以随时进菜单整理配重，或是同时按住 L2 和 R2 键，稳定 Sam 的行走重心。但是这样走速度也会变得很慢，有时还会加速他的体力消耗。考虑到一路上还有很多危险，所以怎么利用地图和扫描仪规划路径，怎么根据力学常识整理货物，出门前要带哪些基础装备，这些繁琐的细节都是玩家要考虑的事情。但随着游戏的进行，我们可以解锁并且制造各种各样的外骨骼和载具，增加负重能力和移动效率，甚至能修桥修路，大幅改变移动体验。但在游戏的前期，双腿几乎是你唯一的依靠，出门能带的辅助工具也只有绳子、梯子等最基础的几种。同时路上真的是危机四伏。首先地形本身就不说了，摔倒会损坏货物，导致点赞下降。然后是人类的威胁，游戏里有个族群叫米尔人，他们以前都是送货员，但后来对送货的刺激上了瘾，成群结队抢劫别人的货物，去囤在他们的营地里。我还挺理解他们的。最后呢是 BT 的威胁，玩家可以靠BB的提示来潜行躲避 BT， 但如果走得太慢，时间雨会持续的腐蚀货箱和装备。一旦被 BT 发现抓住，又没能挣脱的话，就会被暂时拖入冥滩，只有击败里面的大 BT， 或者是逃出整个战场的边界范围，才能回到现实。要是被大 BT 击倒再复活，就真的会引发小范围虚爆，在野外生成一个无法进入的虚爆坑。在游戏的前期，路上这些危险会让玩家非常沮丧，但一旦进入游戏中期，解锁各种装备和载具过后，对付敌人的手段就多了起来。小岛是出了名的细节狂魔，导致战斗的花样层出不穷。面对 BT， 我可以用血液武器直接超度他们，用开罗尔刀刃割断脐带暗杀他们，或是用恶趣味的体液炸弹把他们赶走，由洗澡水和排泄物制成。至于 Sam 的体液为什么对 BT 有驱散效果嘛，我后面会在剧情里讲。面对人类敌人呢，我可以潜身勒晕他们，可以直接拿货物箱抡他们，可以特技飞踢他们，用各种武器去电他们、射他们，修个货物大炮打过去砸他们，等等等等。那个2077的彩蛋任务，甚至给了我把敌人直接瞪短路的黑客能力，真的超级欢乐。只不过由于虚爆的存在，对付敌人最好都用非致命武器，因为在游戏里一旦杀死活人，就必须尽快处理尸体，背去火葬场烧掉。或者是不讲道德，直接丢进城镇边界，让尸体小队来处理。不这样做的话，一段时间后尸体就会变为 BT， 有可能会引发虚爆，让游戏立即 game over， 也是对世界观的忠实展现了。本作绝大部分的战斗都是可以避开的，Sam也无法从中获得经验和技能。战斗唯一的意义是让玩家获得各种各样的材料，材料对于本作的游戏性至关重要，做装备、修建筑都要用到。打大 BT 能捡很多开罗尔金属，搜刮米尔人的营地则能搜集超多的化工建材。但做装备耗的材料其实很少，这些材料最大的用途还是基建，也是我最大的乐趣来源。游戏有很多好用的黑科技建筑，但是修建、升级和维护都要消耗大量的材料。有的建筑强得如同作弊器，譬如说高速公路和索道，可以直接改变玩家的送货体验，神速又安全。虽然修它们的过程很漫长很累，可一旦成功把地图连通，那种成就感简直无与伦比。而你在修建的过程中，也挥洒汗水，亲自走过了沿途每一寸土地，将世界探索得更为透彻。使用整个建造功能的前提是该地区已经开通了开罗尔网络，而这也是连接的玩法开始闪光的地方。先撇开游戏的线上社交系统，死亡搁浅线下部分的连接玩法，其实就是去寻找位于地图各处的居住点，说服负责人或者是居民加入开罗尔网络。为此需要靠送货来取得他们的信任。等他们同意加入后，还可以继续送货去提高他们的连接等级，等级越高，奖励越多，会给玩家带来极大的送货动力。你可以随时拿居民家里的材料去用，可以解锁新的装备设计图。譬如说对 Sam 移动至关重要的3种外骨骼：加速骨架、力量骨架和全地形骨架，就得把对应设计师的连接等级提高，才能获赠3级图纸。有的居民跟你打好关系后，还会时不时送你独一无二的无图纸强化道具，无法自行制作，想多囤点用的话，就多送几单吧。除了各种奖励，玩家也能持续收到每一位居民写来的邮件，了解到他们对于世界末日和连接的不同看法，以及他们曲折的人生故事，进一步理解游戏所表达的理念。
提高连接等级还有一个至关重要的作用，就是让主角的可用带宽增加。因为你每修一个建筑都会占用一点总带宽，占满了就再也修不了了，只能先拆掉一些旧的。这个世界地图很大，如果单单只靠自己的带宽，其实也修不了太多东西。但本作那奇特的线上社交系统，却让基建覆盖世界成为了可能。死亡搁浅的线上社交系统是极其克制而被动的，你不能真的看到其他玩家，不能直接跟其他玩家交流，但你放在世界里的标志和工具，你修的各式各样的建筑，还有你走过的足迹，留在地上的货物和载具，都可能随机出现在其他玩家的世界里，带给他们巨大的帮助，收获他们的点赞。同理，你也能从别人留下的工具里收获意想不到的帮助，送出你的点赞。试想一下，你历经万难，背着货物翻越一座荒芜的山脉，在攀爬工具已经用尽，不知如何是好之际，突然遇到其他玩家在悬崖边搭的梯子、绳子，甚至是个现成的下山索道，怎么可能不产生感激之情，体会到连接的温度？车子快要没电的时候，遇上了其他玩家修的充电桩；货物快要淋坏的时候，看到了其他玩家建的躲雨亭。每一次这样的瞬间，都让我忍不住会心一笑，同时也让我自己养成了在关键地点修东西的习惯，利人又利己。有时候都不需要真正的帮助，哪怕只是半路上一个加油打气的小标志，任务终点一个欢迎的小标志，都能感动到我，情绪价值拉满。但这个社交系统同样只在有开罗尔网络的地区才会生效，所以每当我第一次进入某个地区，还是得一个人孤单的负重前行，去找到该地区的居民，设法让他同意接入开罗尔网络。一旦通了网，世界的面貌会立刻改变，其他玩家世界里的东西纷纷出现，而我也可以想修什么修什么了。随着连接等级增加，能看到的他人建筑还会越来越多，连接前的孤独艰难和连接后的温暖便利形成了鲜明的对比，直接用游戏性诠释了连接的重要性。这样的设计也让移动和连接形成了一个良性循环，连接是为了更好的移动，移动是为了更多的连接。而别人的建筑不占带宽这个设定，还导致我们必须依靠其他玩家才可能把世界建成最畅通的样子。比如刚才提到的索道，这个神级的山区运输装置，由于两根索道桩子之间有距离限制，中间又不能有遮挡物，我就必须反复找合适的位置修好几根，才能在两个据点之间连出一条畅通的线路，以后可以直接飞到别人家门口。世界这么大，如果想要索道覆盖全地图，自己的带宽肯定不够用，但如果同时利用其他玩家的索道做中继点，来规划自己修索道的线路，就能省下大量带宽。游戏里还有一个不占任何人带宽的建筑，就是高速公路，可以连通整个中部地区，但是耗费的材料极多，需要玩家们共同提供。本作载货量最大的载具是卡车，不可能上索道，所以这条路的存在就是完成一些超大宗货物订单的必须。就我个人而言，光是看着这条路一段段的建好，就是一种极大的成就感。所以嘛，公路附近的米尔人营地没一个能逃过我的魔爪。死亡搁浅的连接玩法给了我一种从未有过的互动感受，它没有让我和其他玩家组队或者是对抗，也没有让我去选择什么剧情的分支啊、角色的命运啊，而是让我在游戏世界里留下了自己的印记。不光是自己的世界，还有无数个别人的世界。在整个游戏过程中，我修了超多的桥梁、充电桩、索道和公路，也在必经之路上扔过不少东西，而他们可能都会出现在陌生人的世界里，帮助他们翻越高山、跨越河流。同时我自己的旅途也深深依赖着他们的印记。很可能你就用过我的一段索道，而我也捡到过你的小摩托车。这个系统没有压力，也无关胜负，纯粹就是在展现人性的美好。我和枫树为了给这期视频录素材，最近还重玩了一遍导剪版，对这点印象尤其深刻。在那种通往地区和没通往地区的边界，老是会有人卡着界限修关键建筑，以方便第一次过去联网的玩家。至于每个据点的门口，更是都有一大堆设施。于是很快的，我自己也开始下意识的在这些地方修东西。之后每当路过自己的建筑，一旦发现上面莫名多了几十个赞，就会忍不住的开心。我觉得小岛秀夫在机制设计这方面确实很天才。我记忆中还没有任何一个游戏能像《死亡搁浅》这样靠玩法让我最大限度感受到来自他人的善意，并且因此激发出我自己的善意。在这个大作开发趋于保守的年代，它仍然能如此大胆地拓宽游戏的边界，并且真的把连接这样一个抽象的概念用系统给实际做了出来，还做得这么完整，太佩服了。说了这么多的赞美之词，接下来呢就要说点不太好的了。死亡搁浅当然有不讨喜的地方，
不然发售的时候也不会引发那么大的争议。其中最明显的一个问题就是游戏的节奏。本作初期有7-8个小时左右的地狱期，主角缺乏装备，移动和负重能力很弱，送个货可以把人折磨死，需要玩家仔细考虑取舍，不然分分钟祸毁人亡，挫败感极强。同时游戏的剧情和对白此时都显得很冗长且意义不明，配上大段的过场动画，除非你对游戏的美学很感兴趣，或是耐心非常的好，否则大概率会觉得无聊。当把这段时间熬过去之后，随着新的据点和功能解锁，游戏性会猛然激增，但一部分玩家可能此时已经被劝退了，以至于对游戏留下了深深的偏见。这个节奏把控的问题也体现在了本作的剧情中。我一直觉得小岛虽然是推动游戏电影化的先驱，但是他讲故事的手法真的不适合大众，尤其是在现今这个游戏电影化高度发达的时代。小岛有个外号叫播片狂魔，作品里的过场动画向来超级长，是其他同类游戏的好多倍，凸显了他本人对电影的热爱。像当年 MGS4 光一个结尾动画就长达令人发指的70分钟，都已经是半部电影的长度了。但影像毕竟不是文字，一个好的影像叙事会突出重点，通过清晰的镜头语言和简洁自然的对白，让观众迅速带入故事，并潜移默化地明白故事背后的世界观。为此，无论导演和编剧都需要做出大量取舍，以保证故事的整体流畅度和节奏。但小岛却像是反其道而行之，什么都不舍得剪，不舍得删，加上他脑洞又大，想了一堆奇奇怪怪的设定，全都一定要放进去让玩家知道，哪怕要素过多会牺牲故事的观感。我感性上理解这一点，毕竟对创作者来说，做的东西就像是自己的孩子嘛，舍不得放弃很正常。但从结果上来说，他这样做就确实导致了《死亡搁浅》的剧情观感很墨迹，人物动不动就要说出大段生硬的解释性台词，有时候同一件事还翻来覆去的解释，翻来覆去的演，恨不得把几万字的文字设定反复糊到观众脸上。这样既容易出戏，也让一些配角很难去展现人格魅力，因为他们有的时候宛如一本有声说明书，而不是活生生的人。有一部分玩家不喜欢《死亡搁浅》，就是因为无法接受小岛的叙事手法，觉得这些冗长的过场动画更像是枯燥的讲座，而不是精彩的电影。说到这个我非常同意聂俊当年评价《死亡搁浅》的一个观点，那就是从前的游戏由于机能低下，玩家会觉得光是能看到过场动画就是一种奖励了，所以小岛的叙事手法在那个年代就更容易被人接受。但对现今很多玩家来说，由于机能和制作水平的上升，大段的播片已经不再是奖励，反倒可能成为拖慢游戏节奏的负反馈。但撇开叙事手法的问题，总的说来，我还是很喜欢《死亡搁浅》的故事，因为它里面有不少创新的科幻概念，也提出了很多对连接本质的思考。虽然游戏机制不断呈现着连接带来的好处，但凡事皆有两面，所以小岛在故事开场就引用了安部公房的小说《绳》，带出了绳子和棍子的概念。这是人类最早发明的两种工具，因为棍子可以驱逐危险，而绳子可以把事物拉近，正好象征了人类关系的二元性本质，冲突与连接，两者互为对应，同时存在。这个简单的哲思被小岛融入了剧情的每一个方面，也融入了主角 Sam 那复杂的形象。游戏的第一组画面就美得令人窒息，天空中悬挂着颠倒的彩虹，下面是壮阔的山脉，被翠绿欲滴的青苔覆盖。在优美的歌声中， Sam 骑着摩托在荒野里奔驰，直到差点撞上一位打着伞的同行，导致他摔了一大跤，货也掉得到处都是。捡东西的途中，天上下起了时间雨， Sam 在附近找了个山洞避雨，也跟女子再度相遇了。此时 BT 出现，两人屏住呼吸躲避，顺利逃过一劫，天气也很快放晴。这场戏初步表明了两人的身份， Sam 是个接私单的独立送货员，不苟言笑，背负着失去家人的心理创伤，还有严重的触碰恐惧症，不愿跟人发生肢体接触。而女子名叫 Fragile 弗拉吉尔，经营着自己的货运公司 Fragile 快递。这个 Fragile 同时也是易碎品的意思，让一个快递员叫这个名字，也不知算不算小岛的恶趣味。他们两个人都是 Dooms 能力者，但 Sam 的能力很弱，只能轻微感应 BT 的存在，而 Fragile 可以直接看见 BT， 甚至利用自己的冥滩实现瞬间移动。他邀请 Sam 加入公司，但 Sam 当然一口拒绝，两人暂时别过。之后 Sam 顺利抵达了送货目的地中央节点市，刚把货交完，紧急情况就发生了。
2个中央市的尸体处理员突然出现，载着一个自杀身亡的市民。尸体发现的太晚，必须立即送往焚尸炉火化，否则分分钟可能化为 BT， 导致虚爆。时间紧迫，他们只能冒险选择一条 BT 出没的捷径。因为 Sam 有 Dooms 能力，所以也被请求入队协助他们。但半路上灾难还是发生了，车子被 BT 掀翻，司机被拖走，另一位队员也被 BT 抓住。他在绝望中拆下自己的 BB 扔给 Sam， 随即选择了自尽。诡异的是，还有个戴着金色面具的神秘男子站在现场，对这场惨剧冷眼旁观。很快的，虚爆发生了。Sam 在冥滩醒来，而他身上最特殊的能力也在此时向玩家揭露。他是一个拥有不死之身的遣返者，每一次死去后都能从冥滩返回现世复活。因为这种拒绝死亡的特性，才导致他的体液有驱散 BT 的作用。至于他为什么会有这个不可思议的遣返者能力，则是游戏最后才会揭晓的答案。这次跟 Sam 一起因死亡来到冥滩上的，还有刚才的小 BB。Sam 想起了自己未出世的孩子，悲伤地把 BB 抱了起来。此时身穿红衣的 Emily 哼着童谣从他们身旁走过，充满了梦幻的感觉，也为真相埋下了伏笔。Sam 带着 BB 回到现实，只见整个中央市已经不复存在，空余虚爆留下的大坑，而游戏也正式开始。死亡搁浅是一个反转套反转的复杂故事，编剧告诉你的很多事都不是真相，或者是不完整的真相，大家要牢记这一点，才不会对接下来的剧情感到混乱。之后 Sam 便被布里吉斯组织找到，带到了总部所在的首都节点市。他昏睡了整整2天，醒来后见到一个胖嘟嘟的大树，代号 Deadman 亡人。王人是布里吉斯的核心研究员之一，也是总统的私人医生。他让 Sam 把止痛药送去不远处总统的病房。 Sam 也很吃惊，因为他以为总统早就死了，没料到现在还吊着命。病房里站着布里吉斯的指挥官，代号 Die Hard Man 硬汉。通过跟硬汉的对话，我们才发现 Sam 原来是总统的养子，过去也是布里吉斯的一员，只是他不愿和母亲联系，想来是发生过什么变故。在去世之前，总统提到了3年前的远征事件，请求 Sam 去完成重联美国的计划，并救回姐姐 Emily。 但 Sam 不愿答应。在独自生存了那么久过后，他早就不觉得这个分崩离析的社会还有什么重建的价值。 We don't need a country. Not anymore. We do. Alone, we have no future. No, America's finished. 总统死后，尸体急需火化处理，以免发生中央市那样的惨剧。指挥官不想公开总统死讯，就委派 Sam 把尸体偷偷背到焚化炉。于是 Sam 就这样送了养母最后一程。他的脚下是静谧的大自然，背上是死去的母亲，压得他难以前行。此时 Low Roar 的歌声会再度响起，真的让玩家百感交集。First of March, it's clear to me there's something that's uncomforting. 火化总统后 ，Sam 发现救回来的28号 BB 也被放在了包里，需要一同销毁。因为布里吉斯判断它是个残次品，已经不能使用。Sam 正在犹豫，焚化炉四周突然被 BT 包围，状况紧急，他立即把 BB 连上扫描仪，协助自己在 BT 群里潜行，顺利逃出了升天。回到首阶室后，布里吉斯也同意让 Sam 继续使用这个 BB， 而从这天开始，28号 BB 就成了 Sam 的搭档，将陪伴他接下来漫长的旅程，触碰到他心灵最柔软的地方。这天晚上 ，Sam 梦到了小时候跟姐姐 Emily 在冥滩上的时光。他从小便因为 Dooms 能力噩梦缠身，姐姐就送了他一个捕梦网当护身符。这个捕梦网多年来一直被 Sam 随身携带，象征2人之间的牵绊。正是这份牵绊，让他最终同意了接下西行的任务，不是为了什么伟大的愿景，而是为了拯救姐姐 Emily， 他生命中最后的情感纽带。要是连这根纽带都不在了， Sam 将真正陷入彻底的孤独。虽说他的心里其实也跟其他人类一样，渴求着连接。到这里，主角的初始形象已经很鲜活了。这个男人由于过去的创伤，形成了封闭自我的保护机制。先不论他家人发生过什么，光是遣返者的复活能力，就决定了他一直都活在幸存者愧疚感的折磨中。在这个地狱般危险的世界里， Sam 无法死去，却要不断的目睹他人死去。像是这次中央市的虚报事件，他就又成了唯一的幸存者。这种痛苦创伤让他主动选择孤独的生活，尽可能不与人连接。然而他送货员的职业又让他不可避免地成为连接各个社区的生命线。这种孤立与连接相互交织的矛盾感，如同棍与绳的关系，构成了 Sam 的人物基础。
同时这一路上的见闻和遭遇将会使 Sam 获得巨大的成长，最终打开心扉，迎来属于他的救赎。接下任务后， Sam 再度成为布里吉斯成员，同时给了他一个丘比特连接器，用以将各地的终端接入开罗尔网络。Sam 的第一段行程是从东侧首节市出发，穿越山脉，沿途连接各个地底居民、物流中心、研究设施，包括地狱级的风力发电厂，最后抵达地图西南的港街市，乘船跨湖前往中部。这整个东部的地图都可说是游戏的教学区，剧情上没有太多重要事件，主要是让玩家熟悉游戏的基础玩法，顺便在看到 TGA 主办人 Jeff 的时候会心一笑。布里吉斯的重要成员分散在世界各地，但是都会通过开罗尔网络协助 Sam， 所以在他们正式登场之前，玩家就已经留下了亲切的印象。你会在旅途中看到 Sam 轻松人性化的一面，尤其是在房间休息的时候，有很多搞怪的小动作。我想他如果没有那些心理创伤的话，一定会是个很风趣的人。这个房间系统藏了很多别出心裁的小细节，自定义服饰装备就不说了，洗澡上厕所可以加体液武器，睡觉可以加血包，生日的时候有蛋糕，而且 Sam 会随机做奇奇怪怪的噩梦，让玩家也共享一下动词能力者的睡眠体验。房间之外，跟比比的感情也会随着旅途升温，我们可以没事就逗逗玩，或者大跑大跳让他开心，比比的好感度也会越来越高，能在 BT 区里工作更长时间。Sam 跟比比的关系同样是游戏体现连接的方式，也是让玩家带入剧情的利器，因为比比在故事里的位置很重要。让 Sam 感到奇怪的是，每一次连接比比的时候，他脑中都会闪回一些比比的记忆，里面有个陌生的中年男子，总是对着玻璃舱里的比比说话，时而充满慈爱，时而无比悲伤，时而满怀怨愤。他难道是这个比比的父亲吗？ Sam 此时并不能探明真相，只能带着疑问继续前进。抵达港街市的最后一段路尤为危险， Sam 必须爬过一段全是 BT 的山坡。但当玩家最终翻到山的另一头，看到下方广阔的港口，再配上适时响起的音乐，那种成就感真的无与伦比。把港街市接入网络过后，神秘的金面具男突然现身了。他正是那帮挟持艾米丽的恐怖分子头领，名字叫做 Higgs 希格斯，是本作故事明面上的大反派。Higgs 由游戏界著名劳模 Troy Baker 饰演，他这个角色的风格就是那种标准的日式变态 boss， 动作和语气都有着二次元的浮夸，疯疯癫癫，舔来舔去，台词也是谜语人风格。他的动词能力极强，能原地直接召唤 BT， 满世界到处搞破坏，整个人就是危险的代名词。他对着 Sam 一番嘲讽，声称艾米丽的身份并不简单，说艾米丽是一个灭绝体，但是这个词语的意义此刻还无人知晓。临走之前 Higgs 召唤出了一只大 BT， 开启了游戏的首场 BOSS 战，但 Sam 的同事们用他的血研制了一种手榴弹，很快打败了 BT， 余下满地的开罗尔金属。这场战斗证明了遣返者的血液能够变成对付 BT 的超级武器。原本人类对上 BT 只能逃命，但现在由于 Sam 的存在，人类第一次有了反击的希望。接下来 Sam 终于可以坐船去到中部，也因此跟 Fragile 再次相遇。他目前跟布里吉斯是合作关系，提供了渡水的货轮。Fragile 坦白自己跟 Higgs 曾经是同伴，但却遭到了他的背叛。抵达中部过后， Fragile 还会提供他的传送能力，可以把 Sam 瞬移到很多地方，只可惜传不了货物。不过传送他人对 Fragile 体力消耗很大，如果我们连续使用，他就会逐渐变得非常不爽，对 Sam 一阵抱怨。都是细节啊。中部地区才是死亡搁浅的本体，游戏绝大部分的流程和故事都将发生在这里。把第一站湖街市连上网过后， Sam 就开始踏入中部广阔的原野、沟壑和山脉，去寻找野外的地下居民。这边的人比东部要难搞得多，由于过去几年发生的恐怖袭击，他们无论对布里吉斯还是Fragile的公司都不信任，想让他们加入网络，就得多送几单重获信任，或是满足他们的一些特殊要求，证明连接的价值。这里面我印象最深的就是一个年轻的废品商，因为恐怖袭击失去了女朋友，长期悲观厌世，拒绝连接任何人。好在我们很快查到他女朋友还活着，只是住在山的另一边，被母亲藏了起来。女孩请求 Sam 把她背到男朋友家里，这是我第一次看到野外居民从地堡里走出来，只不过一个有手有脚的大活人还要人背，也是够奇葩的，表明了大部分活在地下的人类已经完全丧失了野外生存能力，出行也只能靠送货员。在 Sam 挥洒汗水的努力下，两个人终于重逢，废品商也加入了网络。搞笑的是，我们很快会收到小两口吵架和互相抱怨的邮件，
女孩甚至跑回了娘家，充分体现了连接带来的冲突。好在最后废品商还是成功追回了她，可喜可贺。中部地区还有一个很特殊的居民，名叫 Peter Englert 皮特·英格利德，从不亲自露面，且订单的要求极度奇葩，每一次都让 Sam 给他限时送披萨，还必须平着放，还不能颠簸。有一次还要求 Sam 同时送酒过去，只能捧在手里，连载具都不能用。于是我们只能一路狂奔跑去他家。幸好游戏里存在加速骨架这种东西，不然玩家真的要被逼疯。但通关过后嘛，我们就会发现这个凡人鬼其实就是大反派 Higgs 本人，故意在那儿刁难 Sam。其实 Higgs 也不是一个形象扁平的反派，根据游戏中的文档内容，我们不难察觉他黑化的根源。Higgs 的童年极度不幸，父母早逝之后被家暴的叔叔收养，关在家里虐待，直到他某天忍无可忍杀死叔叔，跑进野外，才发现自己有了 Dooms 能力。这导致 Higgs 一直认为自己背负着某种跟死亡有关的命运。后来 Higgs 当了很长时间的送货员，才因此跟 Fragile 产生了联系。Fragile 小姐姐在中部流程的前半段扮演了重要的角色。这里的居民原本对她印象很好，都是她的客人，但这边最大的城市中部节点市几年前被恐怖组织用核弹摧毁，弹头正是 Fragile 运进去的，于是许多人都开始传言她是恐怖分子的帮凶。关于这一点 Fragile 沿途逐渐说出了真相，坦白了他的伤痕。Higgs 不光是他的前同事，还曾是他很信任的人。在导剪版的追加任务，我们就能发现 Higgs 是 Fragile 的妈妈训练出来的，后来才开始帮助 Fragile 的事业，说他是 Fragile 的干哥哥都不为过。但由于某个神秘的契机， Higgs 黑化了，开始追求破坏和灭绝。他开始欺骗 Fragile， 利用他把武器和炸弹运往各地，那颗核弹就是这么去到终结市的。终结市毁灭后， Higgs 还想对南部节点市做同样的事，但 Fragile 终于识破了他的计谋，阻止了核弹的爆炸，只不过代价非常惨痛。Higgs 抓住了他，脱光了他的衣服，只留头套保护面部，并重启了核弹定时器，逼他做一个残忍的抉择：只要 Fragile 任由炸弹和平城市，就能保全自己；但他想救城市的话，就得临着时间雨跑出城外，自己去把炸弹扔进郊游坑。从 Fragile 现在皱纹遍布的身体，我们就能得知他做出了多么坚强的一个决定。那一天，他义无反顾跑进大雨，才让南杰市免于彻底毁灭的命运。哪料现在 Higgs 又下手了。Sam 在出发前往南杰市之前，伪装成布里吉斯人员的 Higgs 在 Sam 的货物里又放了一个核弹。好在通过 Fragile 的帮助，两个人赶到郊游坑，及时处理了炸弹，又一次救下了城市。Fragile 坐在岸边，跟 Sam 分享了惨痛的回忆，并让 Sam 保证一定要拿下 Higgs， 给他一个当面质问的机会。之后我们就抵达了南杰市，只是剧情会出现一个奇异的插曲。Sam 在城市的门口突然被风暴卷走，进入了一片超现实的一战战场。那个比比记忆里出现的男人 Cliff 居然也在这个战场上，还率领着一支亡灵士兵的小队。只有把他们反复击败， Sam 才能回到现实。他感觉自己在战场上困了很久，但在同事的眼里，他却只消失了1分钟。不过他的随身终端录到了战斗全过程，能证明他的遭遇绝对不是做梦。只是大家现在还无法理解那个战场到底是什么。之后 Sam 被一位开发装备的同事叫了过去，他名叫 Molingen， 人称妈妈，其实验室建在南杰市外的地表废墟。他永远无法离开这里，因为他的孩子居然是一个 BT 婴儿，通过脐带和他相连。某次南杰市被恐怖分子攻击时，他恰巧在医院里分娩，于是大楼垮塌之际，他就压在了废墟下面，孩子也刚出生就死亡，变成了 BT 形态。他不忍切断跟孩子的联系，于是就用这个诡异的方式活着，把孩子留在身边。妈妈设计了一个新的丘比特连接器，结构经过改造，可以防止开罗尔网络过载，引发更大规模的死亡搁浅。但这个连接器的代码需要她的双胞胎妹妹 Lockney 来编写，因为两姐妹一个擅长搭建硬件，一个擅长开发软件。当年若不是她们合力，就没有开罗尔网络的诞生。她妹妹住在遥远的山杰市，于是 Sam 就正式开始往群山之中进发。要抵达山杰市，必须穿越恐怖分子遍布的山区地带，用的都是真枪实弹。如果想绕过他们的话，我们又得翻越雪山，里面都是 BT， 第一次过去的体验极度酸爽。不过出发之前，妈妈也为 Sam 解锁了索道的修建功能，一旦给山里面通了网，旅行就会变成另一个概念了。好不容易抵达了山杰市， Sam 却发现 Lockney 的态度非常敌对，根本不愿加入网络，只能回去找他姐姐商量。妈妈决定亲自前去跟妹妹解释，但为此他就必须离开这里。于是他做好了心理准备，制作了能切断 BT 脐带的刀刃，让孩子和自己双双解脱。
但切断脐带后，妈妈也变得极度虚弱，无法行动。Sam 背上她穿越雪山，来到了 Lockney 面前。两姐妹的误解立即解开，原来她们的隔阂只是因为失去连接而造成。她们原本是连体婴儿，通过手术才分开，两人都有 Dooms 能力，亲密无间。几年前，妹妹由于爱人身亡，严重抑郁，自己的子宫又无法怀孕，于是姐姐便提出为妹妹代孕孩子，想让妹妹重获希望。哪料分娩时那场事故发生，让妈妈无法离开，也联系不上脱离网络的妹妹，隔阂就此产生。如今两人重逢， Lockney 便明白了一切，跟姐姐深情相认。但大家此时才发现，妈妈原来早已在废墟中死亡，只因 BT 婴儿的缘故，灵魂才暂时留在肉体里面，没有脱离。如今没了婴儿，她的肉体也很快在众人面前失去了生命，灵魂则跟妹妹融合。从今以后， Lockney 将携带两人共同的愿望，继续为布里吉斯提供支持。他修复了丘比特连接器，但同时也发现丘比特的旧代码被人为篡改过，表明布里吉斯内部可能有鬼，想利用网络做不好的事情。随着山杰士的加入，开罗尔网络已经拓展到了山区中心，让 Sam 离最终的目的地又近了一步。但就在此时，他被迫跟比比分离了一段时间。如今的 Sam 已经把比比当成自己的孩子看待，给他起名为鹿。问题，比比必须处在生死平衡中才能正常运作。鹿对 Sam 的感情使他开始倾向生者的世界，这样下去可能会坏掉。问题是 Sam 又不能把它取出来，因为比比离开培养舱的存活率极低。于是王人把比比拿去重新校准，导致 Sam 接下来必须独自行动。平日里听不到比比的笑声，躲避 BT 也变得更困难，让玩家都不由自主开始思念比比，出现跟 Sam 一样的情感。为了给后面的旅程提供支持， Sam 必须把雪山区域的居民接入开罗尔网络。在之中有一个住在豪宅的奇特学者，名叫 Hartman 新人。出于私人原因，他一直在布里吉斯的资助下研究死亡搁浅的真相，只因这些知识有可能让他寻找到冥滩上的家人。每隔21分钟，他都会强行让自己的心脏停泊，去冥滩上反复寻觅，然后赶在肉体死亡之前又靠起搏器把自己救回来，如此反复，永不停歇。虽然他总是轻飘飘笑眯眯的，但从某种意义上来说，新人可能才是这个故事里最悲哀的人，一个永远走不出伤痛的人。正是他向 Sam 推测出了死亡搁浅并非独特事件，而是地球的第6次灭绝周期。大灭绝向来是漫长的一个过程，也就是说，现在这个恐怖的世界可能会持续成千上万年。协助新人做了一段时间资料收集后，山杰士上空突发神秘风暴，跟上次把 Sam 卷进战场的风暴一模一样。这个风暴必定是针对比比发生的，因为此时王人正好带着校准完的比比来找 Sam， 结果他似乎变成了风暴的中心点，赶去会合的 Sam 则一起被卷了进去。两人在战场上实时通讯，惊险会合，比比也终于回到了我们身边。这次战场的主题变成了2战，但 Sam 面对的敌人仍然是神秘男子 Cliff 和他的骷髅小队。这一次 Cliff 的动机更加明显，在被 Sam 击败后，他居然说比比是他的孩子，伸手去抢。结合过去那些碎片化的比比记忆，玩家很难不推测出一个可能性，也就是 Cliff 是28号比比鹿的亲生父亲。他的孩子被比比实验强行夺走，所以灵魂才会在怨念的驱使下想要夺回孩子。为了保护比比， Sam 跟 Cliff 搏斗，混乱中扯下了他的狗牌，随即返回了现实。有了这个狗牌，王人就能查到 Cliff 的身份了。他全名 Clifford Unger， 克里福德·昂格尔，曾隶属美军特种部队，参与过多场现代战争，之后的下落就没有书面记录了。克利夫不可能参加过历史久远的1战、2战，所以王人推测我们去到的地方是一个死于非命的士兵的集体冥滩，所以才会有不同时代的战斗场景。而 Cliff 孩子被抢走的强烈怨恨，把他锚定在那片冥滩上，执着地寻找比比。同时，王人还顺便调查了 Sam 的档案，得知了我们主角悲惨的过去。Sam 曾经结过婚，他妻子怀孕的时候，由于腹中胎儿继承了 Dooms 能力，导致孕妇也会每天被噩梦折磨。妻子最终抑郁自杀，还引发了虚报。见自己的能力带给家人这么悲惨的命运，也难怪 Sam 会深深自责。听到王人揭自己的疮疤， Sam 本来很生气，但王人也展现了他脆弱的一面，坦白自己是个干细胞制作的人造人，70%的器官都移植自死人，所以才有王人的代号。他天生没有真正意义上的灵魂，也没有自己的冥滩，导致他永远感到和人世间格格不入。如今遇到了 Sam 和比比，他才开始认识到与人连接的价值。这段自白让 Sam 也心生感动，开始把王人当成朋友看待。这件事之后，王人、新人和 Sam 3人的关系变得密切起来。
他们都怀疑指挥官硬汉的身上有问题，常常设法切断组织的监听，跟 Sam 探讨背后可能的恐怖真相。通过大量远古化石和壁画资料，新人发现每一次大灭绝来临时，必定会伴着一个作为灭绝体的生物诞生，其冥滩的物质可以入侵现世，成为大灭绝的催化剂，这是无法违抗的自然定律。灭绝体的冥滩位于所有人之上，那些被搁浅的灵魂都是通过灭绝体的冥滩入侵现世，成为 BT 的。Sam 不禁想起之前 Higgs 声称 Emily 就是这一次的灭绝体，如果此话为真，那这整件事的目的岂不是都有问题？三人决定先向指挥官隐瞒这些恐怖的发现，继续执行 Emily 营救计划。此时整个中部地区已经连接完成，横在西杰士和 Sam 之间最后的障碍是一片望不到尽头的郊游带。跨越郊游带的唯一方法非常大胆，那就是直接跳进去，让 BT 把 Sam 拖入深处，利用冥滩来穿越。在无边无际的黑色海洋中， Sam 踩着废墟不停地往前跑，避开一只只巨大的鲸鱼 BT， 直到看见 Emily 站在郊游海的中央。随即他便跨越冥滩，来到了郊游带的另一边。不过 Higgs 也早已等在这里，说了一堆不着边际的话，表示要跟 Sam 比赛，看谁先带来世界末日，随即先行离开。进入西杰士之前， Sam 得先把城外的配送中心连上网络。意外的是， Emily 居然通过开罗尔投影直接向 Sam 坦白了自己的身份，说自己的确是灭绝体，注定会造成人类毁灭，并希望 Sam 前去阻止他。于是 Sam 就全副武装，开始往城市深处进发，去激活并连接最后的网络终端。出发之前，硬汉还让他带上了一个激活蜜月，因为所有的开罗尔终端都需要把这个激活器安进去才能成功工作。而我怎么都没有想到，它居然是一个 BB。也就是说，我们使用过的每一个终端里面都安着一个 BB， 一个活体婴儿。这个真相确实够硬核的，也让美国政府研究 BB 技术的目的变得更加扑朔迷离。西杰士里面除了废墟和 BT 再无其他。经过一番攀爬和战斗， Sam 顺利抵达了终端，将其激活并连入网络，终于完成了养母生前连接全美国的宏大计划。然而这场成功带来的根本不是胜利，而是前所未有的危机，因为整个开罗尔网络都是一个精心设计的陷阱。由于开罗尔网络用冥滩传送数据的特性，在它连通之后，人们的冥滩就都链接到了灭绝体的冥滩之上，成为一个巨大的整体。艾米丽将有能力一次性发动规模最大的爆炸，让生命直接迎来最后的大灭绝。现在的问题在于，艾米丽自己究竟是怎么想的？这到底是 Higgs 的目的，还是艾米丽自己想要的呢？在网络中心的大门外， Higgs 召唤出一只 BT 巨人，和 Sam 进行了惊天动地的大战。Sam 打倒巨人，却被 Higgs 拿枪射倒在地，只能眼睁睁看他前往艾米丽的冥滩，要逼艾米丽发动最终搁浅。为了立即追上他， Sam 借助了 Fragile 的传送之力，精准地找到了 Higgs 和被他挟持的艾米丽。到了这个地步， Higgs 决定跟 Sam 来一场最原始的 1v1 肉搏战。Sam 一开始只能潜行偷袭，但打到中途，画面会突然变成格斗游戏的视角。这人放飞自我，让 Sam 用格斗角色的方式，拳拳到肉地把 Higgs 狠狠打了一顿，终于制服了这个追求灭绝降临的疯子。而 Fragile 也适时尾随而至，挥起拳头完成了他的复仇。至于 Higgs 之后的命运，就要等续作来给出我们答案了。接下来的剧情会跟过山车一般翻来转去，非常的混乱。艾米丽的冥滩上现在有很多人，她自己把硬汉带了过来，而 Cliff 的亡灵也会前来找儿子。总统中年时期的样貌还会时不时的出现，真假难辨的画面与 Sam 和 BB 的记忆交织在一起，构成一幅复杂的命运画卷。但撇开这些叙事手法的故弄玄虚，所有事件背后的根源其实都只有一个人，那就是 Emily。 她的确需要毁灭人类，但她也的确想拯救人类。死亡搁浅的两大核心反转之一就是 Emily 的身份。Bridget 总统年轻时就得过子宫癌，无法生育，不可能有女儿。而现世的人们也从未见过 Emily 的肉身，每次都只能通过开罗尔网络跟她的全息影像交谈。那是因为 Emily 这个人其实是总统那困在冥滩的灵魂，也就是说 Sam 的养母和姐姐根本就是同一个人。作为灭绝体，他从小就梦见冥滩和毁灭的未来。成年后在患病做手术的时候，灵魂和肉体出现了分离现象，才导致他肉体活在现世，灵魂困在冥滩。由于肉体会老而灵魂不会，总统才在年龄增长后对外谎称这个 Emily 是自己的女儿。
他习惯了同时在现实和冥滩里生存，也意识到了自己作为灭绝体的能力。大灭绝注定会发生，是地球不可避免的自然循环，它的存在本身就是灭绝的一部分。可他同时又深爱着人类世界，想要设法推迟大灭绝的发生，于是他才成立了布里吉斯组织，从科学层面研究冥滩，想给人类找出生存的希望。BB 研究和开罗尔网络研究都是出于拯救人类的大目的，只是过程太过残酷，手段太过强硬，才导致了克利夫的悲剧发生。那天克利夫试图带着被做成 BB 的孩子逃走，但终究是没能跑出去，被射杀在了孩子身旁。一直以来，硬汉都是总统这些研究计划的帮凶，并帮他隐瞒了所有罪证，只因心里深爱着他。但克利夫也是硬汉在军队的前长官和恩人，见他因 BB 研究遭受如此惨剧，硬汉也无比的内疚，日后才开始用面具示人，代表着羞愧和逃避。可问题在于，布里吉斯研发出的这些新技术并不可能阻止灭绝的进程。眼看世界仍然变得越来越糟，再加上长期在冥滩里独自等待的极端孤独，艾米丽终究陷入了绝望，开始有了利用开罗尔网络加速灭绝、一了百了的想法。而偏激的 Higgs 就正是他为之选中的妻子。是他给了 Higgs 如此高的 Dooms 能力，满足了 Higgs 对自己使命的想象。在 Higgs 的眼里，她就是死亡女神，也难怪 Higgs 对 Sam 的敌意里面有一些近似于争宠的嫉妒。但与此同时，艾米丽心中仅存的一丝希望，又让她继续指引着 Sam 的旅行，指引他来寻找自己。因为他终究还是个人，还是想感受到来自他人的爱，想被他人所拯救。艾米丽身上的矛盾性，正如同棍与绳的对立，孤立和连接的一体两面，成为了死亡搁浅所有戏剧冲突的根源。现在发动最终搁浅的必要条件已经完成， Sam 的到来也没有改变艾米丽的想法。他把 Sam 扔回了现世，封闭了冥滩，世界眼见要迎来终结。也许只有 Fragile 的能力，再加上 Sam 跟他强烈的情感联系，才有可能把 Sam 再一次传到他身边，最后一搏。此时提前返回现世的 Fragile 已经把所有朋友聚到一起，传去了首节市总部共商对策。但因为过度使用瞬移，他已经精疲力竭，出现了中毒现象，无力再把 Sam 传过来了。于是接下来我们就要进行整个故事里最漫长的一次移动，从西到东，反向往回赶，回到最初出发的首节市。如果路线已经被修得很好，那么回去的前半段体验将会非常顺畅。我觉得这段旅程嘛，就是在让玩家回顾这一路的成就，看自己如何用连接改变了世界的面貌，真的非常满足。沿途同事们也会一次次的发来通讯鼓励，以及补充更多查到的事件真相。赶路到一半的时候，克利夫的亡灵再一次出现，把 Sam 跟比比又卷入了他的冥滩。这一次是越战的雨林。到这个时候 ，Sam 对克利夫已经毫无敌意，只剩同情。一次次的把他击倒，也只是为了让他解脱。这就是我们跟克利夫的最后一场战斗。获胜过后，故事里最后一块缺失的拼图，在这里也被填上了。They told me your name was Sam Porter. But you were Sam Bridges. My bridge to the future. 战败过后，克利夫抚摸着比比仓，目光望向的却是 Sam。他流着泪，深深拥抱了 Sam， 随即执念消失，解脱于世。如果玩家此前有注意过游戏里的对话，我想这时应该都猜到那感人的真相了。Sam 仿佛觉察到了什么，但还不敢确认，他只是加急步伐，继续往首节市赶去。下船后的最后一段路尤为困难， Sam 需要携带易碎品货物，里面是给 Fragile 补充体力的隐身虫。同时天上时间雨会越下越大， BT 越来越多，最后就连鲸鱼 BT 都出现了。Sam 必须在保护货物的同时解决这只庞然大物，才能顺利抵达首节市，让 Fragile 恢复体力，去决定人类的未来。进入城市过后，只见所有朋友都聚集在这里，给 Sam 加油打气。Sam 知道自己大概率有去无回，也向大家敞开了心扉，坦白了自己一路上的心境变化，开始相信他人，接纳他人，听得我超级欣慰。他把比比托付给了大家， Fragile 也牵起了他的手，发动能力，让他再次抵达了艾米丽的身边。
此时的明滩已经是一片末日景象，火光开始映照大地。艾米丽向 Sam 坦白了自己既是母亲也是姐姐的双重身份，颠覆了 Sam 从小对她的认知。现在 Sam 要做的事很简单，但也极度困难，那就是劝艾米丽停止发动大灭绝。如果艾米丽不听， Sam 就只能杀死她，前提是他有办法杀得了她。艾米丽很清楚 Sam 的处境，递了一把枪过来，说 Sam 可以试着阻止他，然后便进入海水，走向面前绝美的末日焰火。但这个游戏从来都不是关于暴力，而是关于连接。无论玩家怎么开枪，都阻止不了艾米丽发动最终搁浅，游戏必定 game over。于是我的 Sam 没有选择棍，而是选择了绳，冲上去紧紧地拥抱了艾米丽，用人类的温暖把她给拉了过来。Like you were for me. I remember. You knew. You always knew. Thank you, Sam. Sam 的连接拯救了世界，在深深的感动之下，艾米丽决定给人类一个机会。她之前的那些阴谋行径，对 Higgs 的操控，对布里吉斯的欺骗，都源自无尽的孤独和对现状的绝望。然而 Sam 跟他的情感纽带改变了一切，让他最终决定为人类牺牲自己，继续永恒的孤独守望。他愿独自留在冥滩，并切断自己跟其他冥滩的联系，与世隔绝，以推迟灭绝的发生。虽然大灭绝终究无法避免，但他的牺牲可以让人类也许再延续上千上万年。或许那个时候，人类能找到逃离灭绝的方式。To be the sacrifice, then so be it. Even if we aren't together, we will always be connected. Goodbye, Sam. 危机暂时解除了，伴着字幕的滚动 ，Sam 奔跑在冥滩上，听艾米丽诉说她的一生，也终于得知了自己不死之身的秘密。Sam 在婴儿时期就死了，是艾米丽亲自把他从冥滩推回了现实，让他获得了遣返者的能力，并抚养他长大。这段奔跑极其的漫长，屏幕前的玩家得走走停停将近半个小时，真的无比无聊，感觉世界都静止了。看来制作人是想让我们也体会一下艾米丽在这里感受到的孤立和孤独。就在 Sam 叫天天不应，叫地地不灵，以为自己会永远被困在这里时，朋友们的呼唤一声声在耳边响起，直到在海水中定位了他，引导他返回了现实。Don't give up. You're still connected. 这就是快递员 Sam 用连接拯救世界的故事，而在这个过程中，他也改变了自己。接下来，人类就需要齐心协力，努力去探索生存的机会了。硬汉继任了总统之位，在就职典礼上取下了自己的面具，并公布了前总统母女的死讯。后搁浅的人类即将迎来新的时代，故事也即将迎来结局。但在那之前，还有最后一件事等着 Sam 去抉择，那就是我们的 BB Lou 的命运。此时 Lou 的舱体已经完全停止运行，失去了作为 BB 的作用。玩人让 Sam 依法把 Lou 拿去销毁，但同时也隐晦的暗示 Sam 如果摘下手环，就能脱离网络监控，自由做出决定，远走高飞也不是不可以。于是 Sam 再次踏上了那条通往焚化炉的山路。而在行走的过程中，一幕幕完整的 BB 记忆在他脑中涌现，本作故事最感人的大揭示也就此来临。为什么 BB 回忆中的硬汉和总统看起来都那么年轻呢？为什么当 Cliff 的亡灵在冥滩问 Emily 孩子在哪儿，得到的回答却是你找错了地方？那是因为 Cliff 根本就不是 Lou 的父亲，而是 Sam 的父亲啊。Sam 曾经是一个实验 BB， 我们一路上看到的记忆碎片其实都是他自己的记忆，是父子间深刻的牵绊的残余。所以 BB 舱不是工具，而是像 Sam 这样的孩子们被囚禁的容器。Cliff 成为怨灵也不是源于仇恨，而是源于一位父亲无法拯救孩子的无尽绝望。那天硬汉偷偷放 Cliff 带孩子逃走，可半路还是被卫兵发现，逼到角落。
他躲进病房，身中多枪，死前决定将孩子从 BB 舱取出，最后一次抱在怀里。看到这一幕过后，当玩家再一次听到克利夫那句 Sam 你是我通向未来的桥梁，真的是悲从中来。My son. My bridge to the future. 总统很快赶到现场，见此情景失去理智，开出了杀死他的最后一枪。哪料这一枪不慎把他怀里的孩子也同时射死了。对于这样的结果，艾米丽也感到很痛苦，所以她才在冥滩上寻回了这个婴儿，把他推回现实，当成自己的孩子抚养。如今 Sam 终于得知了自己真正的祈愿，他怎么可能忍心把路就这样放进焚化炉？于是他像当年的父亲一样打破了 BB 舱，但他也清楚孩子存活下来的可能性微乎其微。于是我们第一次看到这个平日里不苟言笑、冷漠坚强的男人，开始止不住痛苦的哭泣，不停地抚摸路、亲吻路，苦苦地哀求路活过来。作为一路带着 BB 走过来的玩家，看到他们这个样子，我的心都要碎了。幸好在 Sam 反复的祈求中，奇迹真的发生了。路睁开眼睛笑了起来，手里抓着 Emily 的项链，暗示着是 Emily 把孩子推回来的。此时雨过天晴，天上久违的出现了阳光，打在 Sam 的脸上，而故事的结局就停在了这充满希望的瞬间。Sam 将和这个新的女儿展开新的人生。对，你没听错，路其实是个女孩子哦。死亡搁浅的故事的确有很多残酷的情节，但我觉得整体基调是温暖的。它不仅仅是在讲人类面对世界末日的故事，还更深层次地探索了生命的痛苦与美好。最后世界仍然处在灭绝的进程中，主角也没有能力完全拯救。但对 Sam 来说，连接的意义也许不在于拯救所有人，而是拯救生命中相遇的人。那些微小却珍贵的牵绊，赋予了生命真正的意义。Sam 曾经因为伤痛选择孤立和自我隔绝，所以他的旅程不光是重建了一个破碎的世界，更是他与自己、与过去、与他人的重新连接。死亡搁浅触及到了一个真理：连接会带来痛苦。如果你选择把他人推开，绝对可以避免冲突的痛苦，避免失去的痛苦，但同时也绝对会感到空虚，因为人类真的是需要彼此的。在我个人眼里，人类就是为了分享、为了表达、为了相互依靠而存在的生物。如果人与人之间没有连接，那么很多事情都会失去意义。我觉得这就是死亡搁浅传达的信息：即便存在痛苦，我们也需要连接，因为它美好的一面是人类所必须的。不过说到这个嘛，我就更期待《死亡搁浅2》的发售了，因为小岛秀夫在过去的4年里，貌似产生了一些不一样的观点。他自己也公开说过，《死亡搁浅2》的剧本大纲本来疫情前就写好了，但疫情中有了新的观点，所以剧本是推翻重写了的。现在预告片的宣传语还用了一句怀疑的问句：我们该不该连接？看来疫情下的人类社会让小岛桑的想法也改变了，说不定已经反思了连接带给人类的负面影响。确实嘛，疫情时期全球大量的人无法外出，只能涌入网络，网上的环境也越来越恐怖，大家应该都深有体会。到处都是仇恨言论、虚假讯息、奶头乐，同时人的戾气也越来越重，动不动就互相攻击。明明小岛游戏里面的连接能激发人的善意，但是现实里的连接却好像是在激发人的恶意。而分析用户偏好的算法机制，又会让大多数人只能看到自己想看的东西，导致人和人的分裂也越来越大，彼此变得无法理解，完全跟小岛笔下连接的效果相悖。可能现在他的眼里面，连接已经没有那么的美好了。我真的超级期待他在《死亡搁浅2》里会怎么用游戏性和剧情来体现新的观点。反正他嘛，肯定能想出点有意思的新机制来。扯远了哈，总结一下，《死亡搁浅》是一部很有个性的杰作。在这个市面上充斥着重制版、加强版和千篇一律的玩法配方的年代，它的原创性显得格外的突出。它可能不适合所有人，但在我这里，它的艺术性、它的设定、它的玩法，以及制作人可以把核心主题融进以上所有方面的执行力，都是顶尖的。
那个世界是如此的荒凉，充满了痛苦悲伤，但又如此的美丽，从未失去希望。我跟世界里面的角色产生了连接，同时也跟世界以外的其他玩家产生了连接，以一种温暖和善意的方式。无论小岛秀夫下一次会带我去向哪里，我都相信那又会是一场难以忘怀的旅行体验。至于现在嘛，我们就耐心等待吧。今天就跟大家聊到这里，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下自己对死亡搁浅的感受。如果喜欢这期节目，也不要忘了点赞、转发，支持一下我。名作值得鉴赏，我是雷亚，让我们保持连接，下次再见。